你们会不会记得小时候那些不实际的梦？不会想说赚钱找工作，观察日子怎么过。我们拥有的是什么？却已经很快乐，只是现在的你却是搞不懂。你们想一想，是不是出了错 ？You wanna be higher, yeah. You wanna be better. Let the bodies hit the floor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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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青春生命，歹名声。
我，我有辛苦在做伴，我要予伊日子过着快活，惜命命。再出发，再出发吧，帮我擦汗会着花。管风波这呢大，为了将来嘛着行。要出发，要出发啦！伴我鞋子擦亮它，若无实力免操蛋，有影脚来吃枪声。再出发，再出发啦！要摕冠军第一名，天公着听这款命。甲艰苦当作跳恰恰，不免惊，不免惊啦！你是勇敢的小飞侠，带着工课甲伊拼，莫讲无行袂出名。这一年一度的航太盛事无人飞机创意设计竞赛，今天在屏东高树热闹登场。今年吸引了国内外大专院校共有93支队伍参加，而现场出现了弹射飞机、愤怒鸟飞机以及能用电脑操控的飞机，翱翔天际，让现场不少的玩家惊叹连连。这台外形很熟悉吧？红色的愤怒鸟，但特别的就在后头是岛的尾翼。做出一个就是比较有特色的飞机啊，对，所以才想要做出这种设计，也比较好看，功能还不错，对，就是没有就是那种很新的。